環境部繼續向南安省發出降雪警告。今日混雜落雨、冰雨以及降雪嘅天氣，多倫多多個地方水位上升，有水浸警告。市府表示已經為惡劣天氣做好準備。龐希倫報導。環境部今朝向多倫多發出特別天氣聲明之後，再向南安省廣泛地區發出降雪警告。複雜嘅天氣混合雨、冰雨以及降雪，包括 Humber River 同 Don River 在內多個地區有水浸警告。警方指水位上漲導致 Don Valley Parkway 狀況危險，呼籲民眾繞道而行。環境部預測晚間開始落雪，但喺轉為落雪期間會有短暫冰雨，駕駛人士要密切留意路面情況。而落雪將通宵持續，預計到清晨停雪，雪量普遍有15至25厘米，渥太華一帶高達30厘米。多倫多市府表示已作好準備。Our salt trucks are ready and will be deployed as soon as the rain that you see right now turns to freezing rain. 包括皮爾區及約克區教育局在內，今日由於天氣惡劣，關閉學校並取消校巴服務，亦有部分學校改為網上課堂。新時代電視記者龐希倫報導。